我们现在在核反应设施里面，这就是核反应舱，这太酷了吧！我身后的这个就是世界上第一艘以核反应堆、核动力为动力的这么一个破冰船，它叫列宁号。相比于传统的燃油破冰船呢，不需要去频繁的加油。常规的破冰船需要每天烧70吨的燃料，它每天只需要燃烧45克的核燃料。船长哇，巨长无比，134米，高度呢是27.6米，排水量是超过16000吨的。你想，这船员一旦登船，大半年的时间就在北冰洋上面飘着，这里面豪华设施还是应该挺多的。你好，哇，小朋友好可爱。你好。大嘎，大嘎就是再见的意思。对，再见，拜拜。咱们现在登船看一看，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破冰船到底是主要任务是啥呢？就是在北冰洋北海航线上面执行任务，为运输船破冰开道，保障物资的运输。它有一个强大的破冰能力，船体的结构非常特殊，船首的这个角度设计是有利于骑上冰面并且压碎的，对苏联开发北极地区意义重大。一共是13层，上千个房间，服务240多个人，还有科研人员在上面。哇，好，这边是会议厅是吧？对，会议厅。我以为是麻将档。这边还有一架钢琴，他们唱歌什么的就会弹钢琴，还能打架子鼓。里面就是一个小世界，这就是宿舍哦，是吧？上下铺，50年代的宿舍很豪华了，是吧？有自己的小衣柜，你从这扇舷窗往外看，哇，在北冰洋上面一走就是100多天啊，很敬佩他们，特别逗。下一层。哇，这太酷了吧！这个就是汽车上的 ECU， 电脑控制整个动力系统。在50年代还可以监控核反应设施里面，他们穿这个防腐热服，好先进啊！就是船的航线，这边还能做手术是吧？介绍一下，就是当时船员的这医疗室里面，那么这医务人员他每天都要定时要观察船员的身体健康，拍胸片、X 光。来自50年代的 X 光。是的，50年代这个船舱设施真的是很高档了。是木的，这个楼梯好酷呀！从这个楼梯走下来 ，Jack Andrews， 哇，当时这里面是这样的造型。高层我们休息、下象棋、看电视、听广播的时候，是非常的繁华，可以看到。看船头，你看，假装碰一下。1959年就有雷达了，59年的雷达，太夸张了。Engine， 从现在开始，我们是不是要进入引擎阶段了？哇，这个里面好热，核反应设施。我们现在在核反应设施里面，就是这个船的心脏 engine。要知道，45克的核燃料就可以推动整个船行驶一整天，而且还破冰。正常换成其他的燃料要70吨呢，太夸张了。这就是核反应舱，最初配备3台 OK150型的这个核反应堆，后面因为技术这个问题，1967年更换为2台更为先进的 OK900。哦。这个船的总功率是44000匹马力，3个螺旋桨推着这个134米的这么一个长的船，哇，当时的场景啊，核反应装置就那么小一点。这是世界上第一艘这个核动力的破冰船列宁号，在30年的这个服役生涯里面，共行驶了654400海里，中间破冰的里程达到56万多海里，而且引导过3700多艘船只。我觉得也是曾经苏联在核技术和船舶制造技术一个强大的实力的体现吧，也是开启了核动力在和平用途上面的一个新篇章。